我们请看大屏幕。他作为歌手进入大众的视野，演员的身份被大家熟知。从桀骜不羁的魏无羡到重情重义的张小凡，人气一路飙升，厚积薄发之势占定流量顶端，成为2019最具话题的人气先锋之一。2020爱奇艺尖叫之夜人气王单元年度飞跃人气演员肖战，掌声送给肖战，有请。Hello，Hello， 大家晚上好。我是肖战，然后非常感谢爱奇艺给我这一份荣誉，然后2020我会带着这份荣誉继续的走下去，然后希望大家一起加油，谢谢。再次恭喜肖战，也祝福肖战，恭喜，也谢谢王家军女士，谢谢两位，谢谢。